日人，这是个大。这你看不见，切。每当大雨之后就是大晴天，像这种施工地、施工土场最容易被水冲出来一些东西。咱们今天看能不能捡漏。这地方大家熟悉吧？前几天咱们来这地方，就捡到一块宋代的砖，好像是。今儿又来这儿了。今儿咱们往这个土山的北边找一找。这雨下的不大，不是下的不大，这种土是咋回事？哎，瓷片，哎，地板砖，这种土是咋回事吧？它是那种沙土，沙土它见了水之后，一会儿又干了，你看，像面一样，像面一样，它不结块，知道吗？很难结块。你像这个老土层，它就是结块，这个黑土都地下1米多的，这种它就结块。这种土的话，它不结块，下雨看着跟没下似的，其实雨下了不小。哟，我给捡漏了呢，净骗人。哦，那个像瓷片，不是瓷片。我手上这东西是黄花梨，海南黄花梨，正宗的哈，这是海南的欧弟送给我的。你就往里边溜达就没啥用，就溜达这斜坡。他施工推的时候，一些东西都会推到这边上，你上面土堆子你根本就看不到东西。哎呀，呀，像豆腐一样那么软。你看，这有一个青砖。这儿有一块砖，这个砖是老砖。很多碎瓦，这种瓦其实都不是现代人种房子那种。这是个老青砖，这应该都是盖房子用的那种老青砖啥的。不是，这不是那个啥，这是正儿八经的木砖，这不是人盖房子用的。有字啊，百人大。哦，日人，这是个大。这你看不见，切。等一会儿拿水冲一下。你看，这雨下过之后，下面是干的，上面是湿的。我刚拿掉这一块，你看，拿掉这个砖，这一块是干的。好多人说，哎，是不是你自己丢这一块导演视频啥的？咱随块找个可拉头，这点是干的，周围是湿的，一扒拉开，下边是干的，是不是？你就好多人都说，哎，视频作假啥的，没那个必要。你这天天跑出来，你看都是干的。看这儿，你看下边都是干的，是不是？哇，这是遭热的。烫人这个太阳。嚯，这太阳咋这样？这一会儿身上出汗了都。你看这太阳有多热，衣服已经开始透了，已经。这工地里边咱们就不进了，面积太大了，就搁这边上溜达捡东西。看到没？那块哈有个绿色的东西，这就是个铜钱或者什么的。哇，这是个啥？看这块砖啊，上面几个字刚那涂膜弄不清楚，这就清楚了吧？这是个大，不清楚。
这是个人，看到没？人，但是咋不出头呢？像个雨伞的伞，但又不像。啊，再淋水，再淋一遍，看出来了吧？日人大，下边应该还有什么字？是应该记录一个什么事情什么的。老铁们，喜欢的可以点点关注，咱们更新更多的工地寻宝故事。